男人想甩掉手上的巨型蚂蚁，脚下的树枝突然断裂，发出的巨响吸引了不远处正在进食的巨型蜥蜴怪。源源不断的怪物从四面八方涌来，男人见状拉起女孩的脚，踩在自己脱臼的胳膊上。怪物近在咫尺，危急时刻，在女孩的帮助下脱臼的胳膊归位。男人拿起武器射击，然而危机没有结束，无数的蜥蜴怪潜伏在周围，全部往这边赶来。 女孩在男人的指令下逃到不远处的沙滩，殊不知更大的危险向她逼近。与此同时，男人只身一个人对付可怕的怪物，好在他武器设备先进，很快便解决完了所有怪物。无数的翼龙聚集在沙滩上，为了不被发现，女孩大气都不敢喘，小心翼翼地爬到枯树根后。还没等她缓过神来，几只蜥蜴怪就出现在沙滩上，猛地冲过去捕食沙滩上的翼龙。面对步步逼近的怪物，女孩只能爬上枯木。 危急时刻，一阵枪声响起，是男人及时赶来过来，救下了女孩。惊魂未定的女孩刚想从枯树根上滑下来，突然。